喂喂喂喂喂！跟兄弟们分享一下，咱们在北海有位粉丝鱼友，他养了一缸鱼，里面有吉螺啊、龙鱼啊等等的，就有个问题，他们老爱掐架，特别是那个55公分的蓝吉螺被打得遍体鳞伤，然后龙鱼也是一身伤。那粉丝朋友就想着嘛，也不想处理掉这些鱼，然后的话呢，就想了把鱼放来老六这里，还能经常看见他的鱼，觉得这个好。看，我们这个缸准备来新伙伴了。特地叫了个车从北海送过来，不过刚才我们收到个消息，就是装鱼那个袋子已经烂了，不知道鱼会不会出问题。咱们先准备东西，鱼到了马上就安排。Later， 先放些水出来先，等一下鱼到了就马上可以过温过水。咱们打氧泵也给它准备好。这个不是那个一般的小音箱吗？没错，那个小音箱就是你给它取的名字。等一下鱼回来，你不把卫生间门给关了吗？你就怕它钻化粪池啊？那不是啊，放心，鱼都没来你就打氧了？在这个水里面打氧啊，让水里面的营养高一点。哎呀，兄弟们，从北海来到南宁，货车的话要好几个小时。希望这条号称山河之王的没事吧？真有点担心他，不过担心也没用，等一下吧，兄弟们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兄弟们，车终于到了，走，咱们去看看。5个小时啊，跑了。这鱼5个小时了，居然还能活，赶紧抬进去。帮忙一下哦。哇，这条鱼好重啊！很重。大过年的送东西来我家，给你个红包，谢谢。来，兄弟们看一下。这条鱼应该也是50多公分，看好多伤，还真的是鱼中战斗机啊！我们两边的水温应该都是差不多，来，直接进这边来，直接抓不就得了吗？还用网兜啊？一抓滑。过一下水，拿盖子来，等一下给它消毒，它有可能会跳。这个盖子这么丑，有丑吗？那很简单。那等一下它从这一半洞这里跳出来呢，你 hold 住它是吗？ hold 它干嘛？哎呀，兄弟们，咱们的山河之狼，没事，把这个处理掉了。做一下检疫，给一点颜色它看看。就给点颜色它看看。给它消毒的话，可能它会跳，拿个鼓来压住它。跳吧，敲鼓吧。因为它身上有伤，如果受到刺激的话，它就会跳。看一下，目前没见跳。目前没有。咱们的山河之狼，给它泡几分钟，进缸。如果它真的那么凶，过2天我们就把它丢到我们的猛鱼缸去，让它跟猛鱼去打。兄弟们，你们说要不要把它丢到猛鱼缸里面去？你这人有点意思啊！你想抓得上吗？网兜啊，抓着上。哎，老六，你倒什么东西进去啊？这水又变清了，换水了。水换啊，养鱼佬都懂的。你去拿把剪尺给我，我看一下它有多长。好，来，我感觉应该有50多，他说55不到，50公分。身上好多伤，这家伙。来，进缸吧。等一下都上不了缸了，里面的都跳出来喽。对，你里面都养了那么久，你的心鱼才会跳啊。来，进去吧。喂喂喂喂喂！哎呦！先提出来，把门给关了。这家伙泡2跳，把水搞脏完了。是哪一条啊？我看不出来喽。对，这小家伙进缸了，哇！从侧身看，真的是伤痕累累。估计在前面那个缸那里天天干架了。伤这么多，能养活吗？肯定没问题呀、你看之前这一条伤这么严重，不要给我们救活了吗？还有这条，你看来的时候尾巴都断了一截，现在都长回来了。这鱼那么牛，给它取个名字，捕获鱼。捕获鱼，你想说捕获仔是吗？兄弟们，要是让你们给它取名字，会取什么名字？要不叫刀疤鲤，它也是鲤科的。最近刀疤鲤这个词很火哦。大巴黎。真的是那鳍跟尾都没有完好无损，你看这伤了一块，小伤了很多。
在前一个缸这么凶，来到这里可能都是同类都不凶了，老实了。来到老六这里，他又敢不老实，马上丢他到猛鱼缸去，让那个猛鱼混养。兄弟们，你们说是不是？兄弟们，你们说这只鱼中战斗机是放在这吉罗缸，还是外面的猛鱼缸呢？明天刚好是周末，咱们的猛鱼缸材料全部都到齐了，明天就给它完工上水。你们说放哪里？评论区告诉老六。